欧系车维修是最麻烦的，动个发动机要把上下左右前后全部拆散。它不像亚系车，人家是车架上面吊个发动机，它倒好，它是发动机上面吊个车架。它出了什么问题，它只亮个故障灯，它不像其他车亮个故障代码，比如说10、20给你知道。它只亮个故障灯，你没有维修电脑插进去导出它的故障，你根本不知道它坏什么，不知道坏什么也就无从下手了。这款电脑检测仪我是一直用的，市场上的98%的车型它都可以查出故障，什么单缸、双缸、3缸、4缸都可以。市场售价是15800，这个费用对于很多师傅来说是一笔不小的费用。我可以拿到一个很优惠的价钱给你。如果修不上大牌的话，可以推荐另一款1000多2000的那一款，用的也是比较可以的，比较适合中小排量单缸、双缸之类的。